这是要憋着一场大雨呢。 来，下车了。你让弟弟把这个电扇拿回去啊，然后告诉你妈把贴单传来，啊，然后再夹起啊。六分够不？嗯，够了。看点道。 快下来，下来，下来！哎呦，哎，龙妹，中，先让我吹，不中，先让妈吹，麻子烦热。好，我们一块儿吹。妈，凉呗。你们吹吧，别伸手啊。 爸爸有两块手表了。爸，雨巷几点呢？嗯，7点吧。行。给你们买的新书包。我要天冷的，我要长长的。别管，别管。热，热也不能这么吹。过来。
好了，妈妈给铺粉了。妈，我惦着吃西红柿，我也要吃。等着等着。哎呀，看看。这是六年级时候才能背的。那我一个嘞。啊，等，让给弟弟吃。妈，方达都吃了，我也要吃。没嘞，妈明儿给你买去啊。骗人！没骗你。妈说话算话，中呗。双胞胎怪呢，一个拉屎，另一个也想拉。房腾嗑瓜子嗑大头，方达也嗑大头。哎呦，俩人谁也没跟谁小，真有意思。越说越深。他俩还是孤单了点，在外头受人欺负。真想再要一个。你还敢再要？啊！上回剩他俩，没把人吓死，你还要？那有啥不敢的？可惜怀不上了。我现在要一儿一女，我就喊真素了。人看着呢。你上后面去，快去啊！笑着，这么热的天儿，去唐山，都咱俩干这事儿吗？都热，都睡不着。
哎，我看中方腾了。啊，你快盖板压着俩呢。在哪儿呢？在底下呢。你看，看看。等等啊，方腾。师傅，师傅，我求求你们，我求求你们，孩儿他爸，他爸已经没了，我这两个孩子要是再不救活，我也活不了了。我求求你们，我下半辈子跟你们张牛做马，中呗，跟你们当牛做马呀。你别哭了，这个等我们想想办法。啊，先把这个案板拿去。走吧，我去。来，先搭着。来。一二三，一二三，我走啊，老师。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哎呀了，赶紧的吧，孩子下边没车了，只能救一个，快拿个主意吧。不救，两个都得救啊！咋都跟你说不明白呢？一块水泥板压着俩孩子呢，这头是闺女，那头是儿子，敲儿子这边都压着闺女那边，敲闺女那边都压着儿子这边，你快拿个主意吧，只能救一个呀！两个都得救，两个都得救啊！哎呀，那水泥板上那么老多东西，只能敲一头。我求求你们，都救吧！你快拿个主意吧！我求求你们了，都救吧！袁妮啊，到底救哪个？哎，这还有个活的呢！快来人！在哪儿？我们往那边救人去了。大哥，救弟弟。救哪个？伸手说句话呀，袁妮啊，还是先救活的吧，死的咱们顾不上了。你看这小子都没食了，都不出食了，你快去抱着孩子上唐山机场吧，那边有咱们唐山解放军的医疗队，快去吧，再晚都来不及了，快点去吧。
孩子，你现在在哪儿？你的爸爸妈妈呢？你还有亲人吗？别怕，叔叔带你回家。就那个，低着头的那个，太大了吧？五六岁了，都记事儿了。这个最漂亮，长大了可以搞文艺。是不错。哎，他不好带吧？问他多少回了，什么都不记得了。培养感情应该是不困难，就是这些孩子受了刺激。得缓一阵。哎，肯定是孤儿吗？他们的照片都在唐山市救灾办，这么长时间了，有亲人的都联系上了，没联系上的基本可以认定是孤儿，当然也不能说是百分之百。嗯，我可不想得而复失。是，没事，你俩再想想。也不着急，有空就都过来看看呗。嗯，抓紧办下手续。好嘞，帮帮忙。嗨，你们这是做好事儿啊。哎，不会有什么问题吧？没查出什么大问题，就是不爱说话。我看挺好的。抱着你，让我抱抱。没事，我不累。我不是怕你累，是我想抱。大家找妈妈啊！来，我来吧。啊？我不累。丫丫，你看，这个楼就是咱们家。丫丫，我们到家喽。丫丫，这就是爸爸妈妈的家。不怕，咱们这儿不会有地震。丫丫，你看，这就是你的房间了，是爸妈专门给你准备的，喜欢吗？
们洗个澡，换身干净衣服。孩子刚到，有些不适应，别急。哎，你说这走了一路，我都没听见他说一句话，他会不会是哑巴？哎，别瞎讲啊！这小猫小狗捡回家了，还有两天不吃不喝的，更何况是一个死里逃生的孩子。你看，这不是正听咱们说话呢吗？姐，你们咋来了？王达，快叫奶奶、大姑。奶奶、大姑，等半天了吧？找不着，问谁都问不清楚。快进屋呗。燕妮儿啊，我们把方大带回去吧。他是老方家的孙子，我们该管。你还年轻，我想得开。你再走一步吧。妈，你们老方家不能把我扫地出门呢。孩子太可怜了，这一只手拿得了书，拿不了笔啊，拿了笔又拿不了书。我能照顾好方达，今儿带他上学校报名，老师也说没问题。哎呀，到济南上吧。怎么着也比在唐山好啊！你看都这回样了，那什么时候才能见好啊？袁妮儿啊，你看这样行吗？你跟房大都去济南，你愿意工作呢就找个工作，不愿意工作就在家照顾孩子。咱一大家子人呢，不会让那两个受一点委屈。啊，我知道你们为我好，可是我哪儿也不能去。你这孩子真犟啊！我们替你想，你也得替我们想一想啊。妈，方达跟着我，你放心。等以后条件好了。我带他回去过年，我大老远的过来，我就是为接他走啊。到剩下我跟方达了，要是他再一走，这个家都没了。我儿子复原就该回济南，他就是为了你才留在了唐山。娘。又能替我就替他去死。对不起，那么大个个子，那么会说话，能干活，说没有就没有了。我孙子又伤成这回样，你让我怎么放心？我想起他来我就担心，那往后的日子我怎么过啊？我
对不起你，对不起大家，对不起我的妈妈，当我一个人没事。我答应你，带他走吧，只要能让他享福的中，行了，一家人，一家人不说两家话。出了这么大的事儿，死了这么多的人，都要想开，团结起来向前看，哈。这家里东西都没有了吧？你上次在家里面寄回去的那个照片儿，我给你拿回来了一张。把方大带走，那差不多就是要了袁明的命啊。是，哎呦，长得真漂亮，叫什么名字？叫孩子。董医生，这就是从唐山带回来的小女孩。啊，来，让叔叔看看。哎，
看看像爸爸还是像妈妈？嗯，吃饭吃饭。哪呢？把人孩子吓着了。叫什么名啊？丫丫。叫叔叔。叫啊。没礼貌，在这儿男的都叫叔叔，女的要叫阿姨。哎，别为难他。我们丫丫呀，也得认生。好看吗？丫丫同学，准备好没有？马上就要出发了。小朋友们排好队啊！完事了，走吧，咱们回家。小姑娘这么好看，叫什么名字啊？王帆。帆船的帆，我叫王董。听孩子的吧。灯，这是不是你过去的名字啊？以后啊，你要想起过去的什么事情，就跟爸爸妈妈讲，爸爸可以到唐山帮你去找亲人呢，是吧？我不记得了，会想起来的。好了，都办妥了。哎呀，从今天起啊，你就是王登小同学了。走，回家了。早饭呗，毛巾我给你投，快给我给我，快进去吧。快吃，吃完了把胳膊带上。酒店的带了，忒疼。疼也得带，大小伙子了得注意形象。再说了。花那么多钱配的，我当初要知道这钱是你借的，我说不要。快吃吧。
啊，你干啥呀？老师说嘞，要给你们创造好的学习环境，这冰箱得响嘞，管我不是？你就是给我搬哪儿，我也考不上，我都不想考了。瞎说啥呀？走走走。你不念书咋办呢？啊，接我的班，我们厂最轻的活你都干不了。开车你不中吧？做饭你不中吧？各行各业我都想遍了，你都得考大小。我看大门中呗，上厕所中不？不中。你要是考不上大小，你奶奶就得怪我，没把你送到济南。那么多年来，人家给我们寄钱寄煎饼。你要是考上大小，我这欠下的债就一笔还清来。还啥还呢？还啥还呢？那是我奶，自个儿跟自个儿过不去。我死了呢，我要是死了，你咋办呢？就你这样的，要没点出息，哪个姑娘愿意嫁给你啊？我还想早点替你带大个孩子，等你老了好伺候你呢。妈，这您放心，到时候肯定给您娶个媳妇儿回来。上校去，上校去，姐，等着。蒋老师，学校有规定，一学期旷课15节就得留校查看。你们方大3天都没来了，他还惦着考试吧？惦着，惦着。大强。等啊，别嫌我烦，念念烧纸都给你俩说，咱家搬呢，你俩想着回来，别找岔道了啊。咱家那条胡同挨着铁路2小的南墙第一排房，把角左拐，头一户都是。记住，咱原来的地方要盖百货大楼，搬不回去了。妈，爸跟姐都走了10年了，还能回来？您老说这些，我听着都瘆得慌。该跟你爸你姐咋说了？好不容易盼的一考大小，你连个考场都不给我进，你咋就那么不懂事儿呢？逼着我失望了。失望？早知道这样，当年还不如救我姐呢。
雅雅，又做噩梦了吧？不怕，啊，我给你倒点水喝。雅雅，又头疼了吧？来，爸爸帮你掐掐。行吗？是不是高考压力太大，太紧张了？没关系，最多是考不上。再说了，就是上了大学，那大学里也出了不少废物，不上大学的也可以当栋梁。得了吧你，有你这样教育孩子的吗？丫丫，把水喝了，赶快睡觉吧。老王，别再跟孩子说话，回头把孩子聊兴奋了，更睡不着了。丫丫，把水喝了，赶快睡觉啊。哦。他睡了。不着调。你说我呀？我怎么了？孩子都大了，你看你穿的这个样子。哎，我这是在家哎，我还穿成周武成王的。我连孩子的房间都不能进吗？你少在那揣着明白说糊涂的。你现在变得越来越不可理喻了。为这种事儿，你找了不止一次茬了，我一直忍着。爸。啊。我还有好多卷子没做呢，我真没心思看电影。让你出来看电影，就是为了让你换换脑子。丫丫。这报考志愿的事儿，你到底是怎么想的？妈，我还是想学医。哎，我身体不好，你爸平时又忙，你还是报考本地吧，平时还可以住在家里。哎，你说是不是啊，老王？啊，我尊重孩子的意见。我这不就替他想吗？丫丫从小就没离开过我，一个人出去上学。我还不放心呢，这不咱这个地方没有好的医学院吗？这为什么非要学医呢？这医院的工作有多辛苦，你们知道吗？我的话，你们根本就听不进去。是妈妈听不进咱们的话。哎，你们俩别吵了，我真不想看电影了。妈，我回家了啊。啊，走了。你说你当着孩子说这些干嘛呀？他不是我们亲生的，走了就不会再回来了。你怎么又来了？什么亲生不亲生的？再说了，人总是有感情的。来，把这鸡腿给我吃了。妈，我不爱吃。不爱吃也得吃，你现在需要营养。好了，没，过两天我去唐山开会，丫丫要不要跟我去啊？那怎么能行啊，马上就要高考了。不会耽误，一天就回来。一天都不能耽误，一个小时也不能浪费。这次啊，我是自己开车去，我想带丫丫出去转转。爸，我不想去。哦，好。啊，您回去呗，我走了。妈不逼你复读了，你别走了。不是都说好了吗？又不是我一个人。别人谁能像我这样照顾你啊？
外头跟家儿不一样啊。我都是想试试自己到底中不中，要不一辈子别想知道啊。这么大个唐山还盛不下你？唐山大啊，您电视都白看了，人山里的都闯到深圳去了，我连石家庄都没去过。走吧，走吧，走。小龙，照顾着点啊。走。妈，好好的。妈在，你还抽烟？你好，你是什么系的？基础医学。基础医学在这儿，请坐。谢谢。哎，你好。在这儿。我的录取通知书。哦，王登同学。王登同学，你的宿舍在9号楼206室。9号楼206，谁去送一下？我去吧。谢谢你啊，大师兄，又让你跑一趟。老师，厕所在哪儿？哎，东西给我。哎，王登同学，不要忘了到学生处去办学生证。给我吧，走。厕所。包，谢谢啊。你多好啊，自个儿养自个儿，自个儿管自个儿。我每天回到家里，看那大家的人，我都着急，我都压不住。都是这么过来的。我那阵跟房达着急的时候，你是没看着。不等我儿子长大，我都得急死。我那阵也这么想。哎，厂子里也没啥意思，当初还不如跟你们一块下岗呢。你哟，得便宜卖乖。厂子再不好，也比干个体强。玲玲，哦，电话。哎，你等一会儿。嗯嗯。谢谢啊。喂，王达，咋这么长时间没来电话呢？妈，你比总理都忙。首长啊，一个人来出差啊，旅游嘛，杭州一日游。不，谢谢。哎，杭州医学院怎么走啊？您坐我车吧，我送您过去。啊，不不不不不，谢谢。我是军人，不合适。首长，您是军人，我是残疾人，照顾照顾。行吧，小伙子。行，胳膊残了，腿没残，这路天天蹬。你这胳膊怎么残的？嗨，76年唐山大地震给砸没了。唐山地震啊？唐山呢？在哪儿嘞？76年，我们部队在唐山抗震救灾啊。哎呦，我今儿还拉一恩人。您坐着，这趟免费。
同学，九号楼在哪儿？啊，就这个。哦，谢谢。丹儿，爸，你怎么来了？没想到吧？把帘打开吧。哎，您坐。对。爸，啊，您来怎么也不打个电话？哎，人家去火车站接您呢。哦呦，哎呀，这杭州的天儿可是真够热的。是，杭州这地方暑气就是特别闷。你们聊，我去买个瓜。啊。当然啊，这小伙子谁呀？哦，他是我们学校研究生，也是学临床的，杭州人。爸，您喝水。这是你妈让我带来的，全都是你爱吃的。呀，果丹皮。去，给爸投把毛巾。哎，我妈身体好吗？不太好。什么叫不太好啊？住院了。我妈怎么了？你妈不让我告诉你，只是说你两个暑假没回家了，让我看看你就行了。可我妈为什么住院啊？你妈到底怎么了？你还是回去看看你爸吧。有毛病再来。好嘞，谢谢牛叔。哎，没事，帮我看着点。8月份的读者文摘大众电影，给你解闷啊！不敢当。方达好些天没来电话了。忘跟你说了，我们家男电话了。花5000块安的。嗯。你钱烧的。我这电话还不够你打的，白天用你电话，晚上咋办？万一他晚上有个事儿呢？晚上我也能给你送信儿啊。求你个事儿，说。没事儿。
估计有了。好嘞。我早知道。早知道了你不说。有酒吗？有。饿了。等着啊。真没想到你还真能喝两杯。别光喝酒了，喝碗丸子汤。我以前推销电扇来过唐山，有几个熟人。来唐山也没多想，凭技术挣钱养家呗。出来半年，老婆跟别人好上了。今年过年回家，他非要跟我坦白交代，我懒得听，离了。别的没什么，就是心疼孩子。哎，76年地震，我们家四口变两口，房打一走，两口变一口。这么多年你不孤单？怕过节。方达不在这一年，我都是每年春节的时候回趟老家。嗯，好。这地震落下的。嗯。干嘛这么苦着自己？又不是没人要。老牛，坐回去。我喝多了，你别生气啊。没事儿。你要这么说，我就对不起你了。都这个岁数了，没事儿。跟我过吧，不可能。那还跟以前一样？也不可能嘞。哎，主任。开学半个月了，回去上课吧。啊，没事儿，我请过假了。再说这学期都在医院，没什么课。护士都夸你漂亮，说你长得像我。他们才来几年，什么都不知道。妈，我是想你。脾气也像，你到底是学了医。我小时候最喜欢您带我到医院上班。我这辈子最在意的就是你们两个了，可你们俩都不愿意跟我在一起。妈，别恨我。妈，替我照顾好你爸。你爸老是说你的好话，说不管孩子是不是亲生的，
长大了以后都是要离开家的。以后再也没有人老是跟他吵架了，他该多闷呢。留给你的这存折上的钱啊，是你爸跟我给你存的。你也长大了，自己回唐山去找找亲人。你爸爸说的对，不可能都没有了。亲人永远都是亲人。在了，让我亲你一下。放哪儿啊？哎呀，不是都说好了吗？你怎么又不干了？再一年就毕业了，你这四年学不能白上啊。也没白上，认识了你。我们在谈恋爱，又不是结婚，你怎么能生孩子呢？王腾，怀孕不是什么大事儿，只不过是一次事故，很容易纠正的。妇科你都去过了吧？这每天有多少女孩子来做人流？别人可以，我不可以。你为什么不可以啊？你怎么那么矫情啊？杨志，我跟你说过，我是唐山人。我是在拉尸体的车上醒过来的，我爸就躺在我旁边，你根本就不懂，根本就不了解我。可你不能太冲动啊！我知道你爱我，我也爱你，我珍惜你。你才21岁，女人一生孩子，青春就结束了。我不想让你做那么大牺牲。王登，你哪知道什么叫牺牲啊？
有人找你。啊，王东他爸。好，谢谢啊。谢谢，再见。伯父，王当当，好长时间没跟我联系了。你找他没有？找了，我找了好长时间，找不着。他退学，你知道吗？知道。到底怎么回事？她怀孕了。怀孕了？怀孕你还在这打球？我觉得他就是要离开我才离开学校的，他一定不想让我再找到他了。伯父，我劝您也别找了，他要想见您，他会回去找您的。他要是不想，你肯定找不着他呀。伯父，我想，要不我不找，你也不找。哎，你怎么打人啊？去去去，你对得起他吗？豆豆，躲开点儿！你说，对不起，我再去找，我一定去。一会儿见着我妈，好好表现。我妈要是不喜欢你，咱俩就得吹。嘿，我这是嫁你还是嫁你妈呀？我妈生过三次。什么意思呀？出生算一次，刚出生那年我得了肺炎，差点死了。医生都说别救，我妈说必须救，两次，地震，三次。妈，儿子给您把媳妇带回来了。这我妈，小何。伯母好。这是我爸，还有我姐。姐姐这张照片跟我小时候挺像。屋子腿小，多一个人都转不开身儿。没事儿，伯母，我瘦不占地方。妈，你咋又接活了呢？不都给你钱了吗？接的都是熟人的活，闲着也是闲着。妈，锅子跟菜都起了，上桌呗。儿子陪你喝两杯，中。你们俩喝，我开车。你把这打开。这是唐山最好的饭馆吧？我觉着唐山的饭馆都挺好的。妈，儿子想你。妈。我在杭州有公司，有车，有房子，还有小何，都查您了。
想我就回来看一眼。可您不是说要给我看孩子吗？不去咋看呢？行了，送回来，缝纫机立马都撤。妈，跟我去杭州呗。您要不愿意跟我住，我都给你买房子。我总不能把您一个人养这儿啊。你爸、你姐在这儿呢，我哪儿都不去。每年扫墓。 我跟小何陪您回来。咱唐山不能没有家。你爸、你姐的魂回来了，不能没地儿去。这事儿别再提了。这事儿都过去这么多年了，您不能老这样啊。没了，他知道啥叫没了。 那您就找个老伴儿。要找早找嘞，不是没人要。那为啥呀？为你爸。他拿命换的我。要不是他拽我一下，我都进去了。哪个男的能用命对我好呀？ 我这辈子都给他当媳妇儿，我一点都不亏。可你老了，家里都你一个人，我在外边不放心。活该！当初你走的时候，我也这么想啊。谁的苦谁享，谁的罪谁受。谢谢妈。 得，那我在唐山给你买房子，先买墓地。中，听妈的，都先买墓地。来，妈，下来看看，房子中不中？ 要不咱别买了，都这儿了，我非得买。非买你都买，买我也不住。妈，您这是诚心跟我过不去啊？杭州您不去，买房子您不住，您自个儿苦自个儿，您说您是为啥呀？ 我们一觉着苦，我觉着挺好的。您觉着好，那街坊四邻怎么看我呀？我好了，我不管您。方达，你别跟妈发脾气，有话好好说。妈，我都算不管您了，我爸跟我姐那儿，我也说不过去呀。 我都是为了你爸和你姐呀。上回搬家的时候，我就跟他们说，咱家咋走咋走，这一说说了20多年了，再搬还得说，说不动了，没劲儿说了，揍那儿吧，哪儿都不去。 好了，我们复习一下第三课 ，Sorry sir， my coat and my umbrella please， my coat and my umbrella please， is this yours？ Yes it is， thank you very much， very good， very very good， 打扰一下王老师，谢谢。 你俩别动了，别扎着手，没事吧？妈，不是我，是他弄碎的。点点，
不是跟你说好了让你别乱动吗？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你去上课吧。这是今天的课时钱，我真的不能要，我知道不够赔，我就是意思一下。拿着吧，两回事儿。那个盘子不是我打碎的，我再也不去他们家了。禁止啊！我大过年的把我妈一个人扔家，我陪你回家，你还想咋的？我还带点点一起走，我不想跟他分开。我俩不是都说好了吗？我那好话都白说了。方达，除了这件事情，你让我干什么都行，我什么都可以不要。我不去欧洲了，我不要LV了，我也不换车了，我就要我儿子，行吗？哎哎，这事儿结婚前咱俩是不是说好了？是不是啊？我问你话呢。我早知道你今天这样，当初都不跟你结婚。那你跟谁结？哎呀，你别扯别的了，说孩子，点点必须得给我妈留下。那我怎么办呢？我爸我妈也没见过孩子，光我们俩回去算怎么回事儿啊？再说了，他才那么点大，我要把他放到我的被窝里。你为了你妈高兴，拆散我们，你心里面除了你们还有谁呀？这事儿没商量，你自个儿定吧。要不都别走了，都在唐山过年。凭什么呀？你还没去过我家过年呢。再说了，这屋子这么小，住哪儿啊？你还想让我在宾馆里过三十啊？那你就别闹了，我陪你回去不就完了吗？你别激我，方达，小心鸡飞蛋打。你也别激我，这鸡有的是，蛋也不缺。你要是因为我孩子是你的亲，那你就错了。别闹了，啊！你醒了。你醒了，醒了，刚醒。醒了，点点，哎呦，宝贝儿，点点，妈妈要走了，听话啊。妈，您受累了。不累。妈，这大过年的也不能陪您来。我又不是头一回自个儿过年。我俩都不关手机，有事您打电话。没事儿，放心吧，俩我都带大了。我们三个东方红，代表着祖国的旗帜。
么抽上烟了？哎，抽着玩儿。来，试试。我正要买一件羽绒服。丫丫，这几年都去哪儿了？哟，袖子有点长。挺好。还记得这个家？爸，去唐山找过亲人吗？爸，喜欢吗？喜欢。瑶瑶，坐。哎，在我印象里，您特别高，袖子怎么能就长了呢？没事。为什么不回家呀？我没脸回来。来封信，打个电话总可以啊。我怕您担心。不想让我担心。我替你担心。你上哪儿了？爸。梦见那大礼堂吗？小时候跟着你和妈妈屁股后打饭，就好像昨天的事儿一样。那时候你就这么大。唐山的姥姥和姥爷看见点点该多高兴啊！您就是他姥爷。雪，别打岔，你明白我的意思。这么多年，您一直在问我这事儿。地震的时候，我和我弟弟都压着，别人说只能救一个，我妈说救弟弟。三个字就写在我耳朵边上。爸，我不是不记得，是忘不掉。我懂。四儿啊，可你要记得，亲人终究是亲人啊。可是我就是忘不掉。
桂兰啊，咱们丫丫回来了，还带来了咱们的万孙女儿。告诉姥姥，叫什么？点点。叫姥姥。姥姥。姥姥听不见。姥姥。姥姥要是在，该多好。干杯，爸。我的菜做的怎么样？别怪了，没见你妈教你什么，做的菜的味道还真跟你妈差不多。这么多年了，都是您一个人吃年夜饭啊？没，有战友呢，吃白家饭。你怎么没想着再找个伴儿呢？你妈天天陪着我。来，爸，我快结婚了。啊。他是个律师。什么事不重要，我最关心的是他对你好不好。挺好的。对点点呢？对点点也挺好的。那我就支持。爸。嗯。他是个外国人。外国人。哟，坏了，忘了，忘了。哎，老冯，哎，我罪该万死，罪该万死。哎呀，这你高兴啊？我把这茬儿给忘了。我姑娘带着我外孙女回来了。对啊，怎么可能啊？我现在也是一大家子人呐，我动不了，动不了。这么着，我呀，明天带着灯，给他冯叔叔去拜个年，这可以吧？好，没问题，四罚三杯。方总，去新疆的团，咱们上哪家保险？都选中国人寿吧，踏实。哎，是不是地震了？是地震了，是地震了！地震了！你们快走！回来！你告诉大家没事儿，小镇不用跑，大镇你也跑不了，叫大伙回来干活。啊，家没事吧？Hey, you're back so early.What happened? Something very bad. Did anything happen to Dian Dian? No. I called her. She's coming home now. Honey, let's go inside. The force of the earthquake was so powerful that many homes didn't simply collapse. They were destroyed, smashed into pieces.And in many cases, beneath the pile of wood and brick are the people who once lived here. The focus, say officials, is not on finding the dead, on trying to save the living.
so terrible. Look at these poor children. Mom. Honey, are you okay? I have to go back. It's okay. I have to go help them. I understand. Whatever you want.
拿一身来，举退。拿进，不到完不得已，不能解职啊！我要不想再没得退不行了。我的女儿不能再熬了，再熬了就垮了。再打扰你们的性命，我对不起你们父母。 拿杯水。谢谢。你们好，我是老刘，好多的人呢，今天今天做四次的，到今天都四次到半夜了。都是看着我们唐山这志愿队的这个妻子，然后都过来入伙了。那胳膊咋没呢？76年。76年，你卖了。76年。 我两岁，我也不记事儿。我妈没了，一辈子没妈。哎，你们家呢？都生离麻了，爸跟姐都没了。我跟我姐是龙凤台，地震那会儿被压到一块水泥板下了。我妈找人来救的时候，发现撬我这头。 都压我姐，撬我姐那头，都压我。人问我妈保谁，我妈咋说呀？是，手心手背都是肉不是？我妈不说，人就挤。你再不说，俩都没了。你妈都保儿子了呗？ 76年地震，把我妈这辈子全都毁了。那心灵碎得跟渣儿一样。你知道我妈常说一句话是啥？啥呀？没了，才知道啥叫没了。倒的房子都盖起来。 可我妈心里的房子再没盖起来。32年，老太太心里都守着这些废墟过日子。
姐，房灯，前面那路口原来都是咱家，现在该白富达落了。你总盯着我干啥呀？妈，您血压没事吧？我没事儿。大悲能受，大喜都能受。你姐的家在哪儿呀？加拿大。他躲我那么远呢。这儿都是咱家，我怎么觉得我来过这儿？妈，姐回来了。这是我媳妇小何，那是我儿子。快，叫姑姑。姑姑，妈，姐回来了。先进屋，进屋呗。哎，姐，进屋呗。去。把包给你爸拿进去。震后住了三年地震棚，都搬这儿来了。一住都是三十年。后来给妈买房子，她也不搬。哎，这照片咋还挂着呢？老太太净顾着高兴，把这给忘了。西红柿都给你洗干净了，妈没骗你。我给你道个歉吧。啊，你这是？你是从哪儿冒出来的？啊？这么些年，你咋就不给我个信儿呢？我还以为你跟你爸在一块儿呢。我成天的惦着你们俩呀，我惦了你们32年，你们咋不理我呢？你到底是上哪儿去了？你咋才回来呢？疼啊！起来呗。
生啊。起来吧。我养父养母，解放军呢？解放军对唐山人有恩呢。我养母90年就去世了，我养父退休了，身体还行。我老想让他出去看看，他坚决不去。我老公外国人，比你大几岁呀？16岁。我女儿叫点点，也叫点点呢。看着真顺眼。多大嘞？18岁，上大学了，学心理学。你22岁都生孩子嘞？和一个研究生，他让我做流产，我不做，就分手了。后来呢？就退学了。那谁给你伺候月子呢？孩子他爸呢？出国了，没联系了，没多少找着。他都不要我了，还找什么呀？大强，你疼我，把闺女给我送回来嘞。莫给你们起开了啊！妈，我马上都叫人把这碑拆了。不用拆了。以后我不管在哪儿生活，死了以后都回到这儿，陪着我吧。都听你姐的，她心里委屈。中。从小学到高中，每一年开学，妈都买2本课本，有我一份，都有你一份。
十年是怎么过来的呀？我过得挺好的。女人一辈子有几个三十年呢？你为什么呀？我真的过得挺好的。我要是过得花红柳绿的，都更对不起你了。啊，对不起，对不起，我从第一眼看见方达，我就开始恨自己。他是我弟弟，他能活着多好啊。妈，对不起，对不起，我折磨了您三十二年，我没有办法原谅自己。妈，妈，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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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妈，对不起，对不起。观自在菩萨心生般若波罗蜜多时，我再来看你。舍利子，是诸法空相，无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